同音字指的是发音相同但写法不同的汉字。在中文中，同音字是比较常见的现象，因为汉语的发音是基于音调的，而不是基于字母的，所以同一种发音可能有很多不同的写法。以下是一些常见的同音字的例子：风 ，fong 风 ，fong 风 ，fong 絮 ，絮 絮 絮 ，mei mo ye mei mei mo ye mei 面 mo ye 面 mian mo ye mian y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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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马 mo a 马 ma mo a 马亲七音亲亲七音亲儿儿儿儿看科暗看看科安看花和乌啊花华和乌啊华红和文红红和文红鸟能一鸟鸟脑能鸟脑门摸鹅门闷摸鹅闷加鸡一啊加加鸡一啊加条科一鸟条条特一鳌条喜西一喜系西一系散思懒散散思懒散立乐意立立乐意立鼻波一鼻鼻波一鼻系西一系系西一系科科阿科科科阿科老乐意鳌了了乐意鳌了哎哎哎哎架鸡一啊架架鸡一啊架雨雨玉玉法佛啊法翻佛啊发圆圆圆圆变波音变变波音变边波音兵边波音兵广个问广广个问广句机遇句句机遇句换和物暗换换和物暗换令得应令灵得应灵静机应进静机应进派破爱派排破爱排活和物而活活和物而活齐齐以齐齐齐以齐醒吸引醒心吸引心看科暗看看科暗看。